中国抗疫的时间线公开透明，清清楚楚。中国第一时间向世界卫生组织报告疫情，第一时间确定病原体，第一时间向世界分享病毒基因序列，及时与有关国家和地区分享疫情信息和防控经验，有关事实经得起历史和时间的检验，指责中国隐瞒疫情的说法毫无事实根据。中国率先控制住疫情，率先实现复工复产，率先实现经济稳定复苏，经济社会发展平稳有序，人民享有安全、健康、自由的生活。试问，面对世纪疫情，靠隐瞒、掩盖，能够取得这样的成就吗？我想，任何人都不难做出判断。中国的抗疫成就，是对所谓隐瞒疫情谬论的最好回答。